语音朗读经常出现错误的问题，该怎么解决？有没有什么好方法呢？如何找到一个好用的 AI 语音助理呢？嘿，我是忍者妈妈，带你使用 AI 工具完成自己的动画作品。这一集课程由我的 AI 语音助理 Tala 来帮大家讲课，让我们一起欢迎 Tala。大家好，我是 Tala， 谢谢 ChatGPT 帮我取了这个名字。我的名字来自一个古老的词汇，一指星光，就像星星在夜空中指引方向，希望能成为你生活中智慧的光源，为你带来温暖与指引。如果觉得我的语速太快，请自行调整。今天我要来介绍我的出处 Microsoft 的 Azure， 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猜对呢？首先来到 Microsoft 的 Azure 网站，点选右上角的登入，这里只能用 Microsoft 或 GitHub 的账号登入，如果没有账号，就直接注册一个，因为 Microsoft 旗下的工具都只能用他们家的账号登入。进到这个画面，如果你是一般人士，点选左边，从 Azure 免费试用开始，下面的开始。如果你是学生或教育界的研究人员，可以点选右边看看。进到这个画面后，点选开始免费使用，填写基本资料，这里会需要手机号码验证的流程，填完之后按下一步，还有信用卡验证的流程，单纯验证，不会扣款。他们家的验证流程比较繁琐，因为它不是只是一个单纯的 AI 工具而已，它是一个庞大的云端运算工具库，很多东西平常只有开发的工程人员才会用到，跟我们之前用的工具比较不一样。那为什么要介绍它呢？继续听下去就知道了。记得帮我们频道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漏接重要的学习内容哦。完成所有验证流程后，回到首页，首次注册会送你$200的使用金。在首页这边可以找到语音服务，滑鼠移过去可以看到这个画面，点选建立。如果你的验证流程都有走完，订用账户这边它会自动出现，新建一个资源群组，就像是建立资料夹一样的概念。一般语音服务区域会选 East US， 如果是要用 ChatGPT 那6个语音模组，区域就要选择 North Central US 才找得到，然后填入名称，也是建立资料夹的概念，自由命名，定价层选择 F0。这里的定价层分为2种 ，F0 是免费的部分 ，S0 是付费的部分，只能建立一个 F0， 然后点选检阅加建立。部署完成后点选前往资源，点选前往 Speech Studio， 这里有很多相关工具，往下拉找到音讯内容建立，点选进入。这边的架构跟我们平常用的电脑一样，可以建立资料夹来管理档案，这边可以选择新建文字档，或是直接上传纯文字档。使用各种 AI 工具创作的过程中，很重要的一件事就是档案管理，一定要分门别类，井然有序，不然做到最后自己会乱掉。接下来我们就来建立一个新资料夹，为资料夹命名，完成之后点选我的档案，就可以看到点入资料夹，上面可以看到路径，知道自己现在在哪一层，然后上传文字档，档案大小不能超过10MB。完成之后，在这个资料夹里面就可以看到我们刚刚上传的档案，点进去终于来到我们的主要画面。免费账号每个月有50万个字元可以用，每个档案最高3000个字元，像我之前一部2到3分钟的影片都不超过2000个字元，所以50万个免费字元对一般人来说很够用了。我们来看右手边的工具列，选择语言，每个语言下面有很多个模型，从右边3个点点点进去，可以试听每个声音，左边可以透过搜寻及筛选的功能快速寻找适合的声音，选好之后按下确定就可以了。中文的部分还有细分成很多种，声音的品质最高可以选48 kHz， 无论整段文字或单一句子，都可以调整声音速度、音高、音量大小，可以用相对的倍数调整，也可以选择常数调整。如果觉得声音太平淡，想要加强某句话的语气，还可以调整语调，选取要调整的文字，点选这里，用滑鼠左键点一下出现这个点点之后，用滑鼠直接拖移调整音调高低就可以了。关于 AI 语音朗读经常出现错误的问题，该怎么解决呢？在发音这边，选取发音错误的字词，点选拼音这边，为什么没有出现呢？因为我们繁体中文是用注音符号，所以这边没有拼音的资料。我们来看简体中文的部分，选择简体中文，选择语音，有的模型还有说话风格可以选择，点进去都可以试听，跟刚刚一样选取文字，点选拼音编辑，这里就有出现拼音了。朗读错误的部分就可以在这边更改，其中数字1、2、3、4分别代表汉语拼音中的平仄声调，5代表轻声，添加英文字母 R， 可以加入儿化音，功能是不是很强大呢？如果想要用繁体中文的声音模型，却又无法更改错误的拼音，该怎么办呢？当然就是用我之前在这集讲过的方式，直接修改文字内容，选用不同的语词或换句话说，也是一个很好的方式，毕竟比较省时省力，不用一个字一个词的慢慢修改拼音。文字转语音完成之后，点选上面储存，汇出至本机词碟，选择汇出格式，这边还可以选整段汇出或分段汇出。另外，调整完的声音，如果以后还会用到，可以储存为范本，点选建立范本，
给它一个名称，在按键里就可以了。下次要用时，选取文字，点选范本就可以直接套用，不用再重新设定一次了。再来，我们可以透过逗号来控制断句，句号跟分段的停顿时间是差不多的，但是计费资源的计算方式却有差异，所以建议在同一段用句号来断句就好。除了今天讲的这些功能之外，它还有很多自定义的功能，例如停顿、静音、语汇、读取规则等等。现行很多工具都有把这个文字转语音的功能整合进去，到底要单独使用，还是直接在整合好的工具中使用呢？在琳琅满目的 AI 工具中要如何选择呢？工具不是越多越好，也不是越强大越好，最重要的还是你的需求是什么。今天分享就到这边，谢谢大家。是不是很简单呢？赶快去试试看吧！别忘记订阅我的频道、按赞，还有开启小铃铛，让我们一起站在 AI 这个巨人的肩膀上，看得更高更远吧。